谭健谈陈浩基367与香港警察史阅的观点，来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一次由读册，然后台湾推理抓协会还有记者一起举办的警察推理这个主题。我从这个角度来谈警察小说。那我首先感谢谭健前头谈到的，因为毕竟1367这样一本我记得没错，一本将近30万字的小说，里面有非常厚重的内容跟有趣的故事，我想这个可以很适合大家在从阅读小说的观点来去享受这部作品，但也从谭健兄刚刚所提到的香港警察史阅去得到一个验证。那这个验证呢，是我自己本身是一个出版社的编辑，待会要介绍的有4个国家的16位作家当中，我稍微统计一下，其中有3位是我担任编辑工作的时候引荐到台湾的。然后我编了其中5位作家作品过，那也推荐过了其中几位作家的作品。所以过去在处理警察小说在编辑过程里头，觉得最困难的地方就在于，读者其实想要享受一个故事的时候，尤其是以推理小说的观点来接触这个故事的时候，在所有类型当中，警察可能是最难以去讲那个背景，因为毕竟书写者他对的是自己国家，英国也好，美国也好，日本也好，对的是自己国家的读者。很多事情我们从大家既有的印象、知识、理解，不需要做解释的。但这个解释呢，有可能是一个相对简单的一点导读写在最前头而已，它并没有办法很深入的。而这深入性呢，反而是刚刚谭健兄有提到的，在台湾我们相对理解，我们从港剧、跟从港片知道香港警察是怎么样子。我可能更多人是看了日本的推理小说，知道日本有什么警部啦、警部补啊，大家不觉得那个“补”那个字很奇怪吗？但其实就是副警部的意思之类的。就这件事情，你可能相对来的比台湾警察理解。各位有想过，有认真的去查过台湾的警察的警衔、他们的阶级的分别吗？曾经有台湾的推理小说作家写了小说之后，才发现要在出版前才发现说，因为他用的是一个现在早就没有人用的那些支线，他查到是旧的资料。但毕竟这些我们在谈警察小说的那个现实面的东西，就是今天我想要在这场活动后半部分，我大概花20到30分钟时间跟各位做个补充啊，就先来聊聊什么是警察小说，或者叫警察程序小说。你会看到程序这2个字吗？先讲警察这个职业，其实多半来说，警察我们可以分成2种身份哦。警察2种身份，一个叫行政警察，行政警察包括坐在像交通警察、行政警察，然后一些做行政法规的，以及另外一部分大家比较熟悉的是刑事警察。刑事警察就比较有戏，所以比较有戏是这个类型的判别，我是放在推理小说底下的。所以推理小说有犯罪、有命案，有需要警察出来解决事件的，用这样的一个特别的身份，就这样的一个有其制度的、有其组织的、有其规章、有其世界的这样的一群人。他不像福尔摩斯那一类的私家侦探，他是一个单人个人用一个脑袋去解决悬案的角度来去进行的故事书写。所以警察或警察程序小说之所以在跑出程序，就变成是警察也不会是个人办案的人，他可能是要跟一个至少有 partner， 或是他有一个警队的小组，或是这个可能要再更，比如以美国来说，可能是有州警的身份，也有市警的身份，也有联邦的身份，他的一个调查方式等等，所以他相对会跑出 procedure 一个程序史出来，以至于到现在我们看到会有像是鉴识小组 CSI。或者像法医等等，整个散播出去。而这散播出去呢，或许各位就也这次的侦探推理学堂、警察侦探推理学堂在选书当中，在那个读册的活动当中，有以所谓的东西两军的对抗，东军讲的就是以日本、亚洲这方面的为主，西军的话就是以欧美的作品为主的时候，找到一些推理迷，包括新界跟民雄分别谈像民雄谈的是神探消失回归写实的角度来去谈警察，那新界呢讲的是踏着前人心情的现场脚印全员出动，用这个角度来谈。那我这边要做的补充，
除了2位的导读文之外，我做一个补充是跟各位聊一下近代警察的变迁。其实近代警察跟刚刚谭进兄谈的有点像，其实警察就是一个统治工具，这统治工具可以回推到法国的拿破仑时代。因为在1799年的时候，一位法国的拿破仑的非常重要的一位心腹叫做乔瑟夫·傅歇，那他担任了那个时期拿破仑时代的所谓的警察部的部长。那时候警察部呢，算是在整个拿破仑的统治的世代当中，算是他们不叫做警局或是警政，而是来自像警力就跟如果军队是外面打仗的，那警察就是管理国家内部治安的，所以它算是一个统治型的工具，它对内的。所以以至于到后来的英国的成立，警察成立，它则是来自于统治只管理所谓的伦敦地区。它是在1828年的时候，有一位罗伯特·皮尔爵士所成立的一个，那时候叫做大都会警局 Metropolitan Police。这后来就是我们熟悉的，隔年之后就有一个昵称出来的，叫苏格兰场。但它明明是在伦敦它在英格兰地区为什么叫苏格兰场？其实它是有一个趣闻所以根据这个趣闻，应该是原本在伦敦检察厅的后门对出去的是过去当大英国协苏格兰的国王或苏格兰派驻到英格兰的大使会住的那个地方，就叫做 Great Scotland Yard， 叫伟大的苏格兰场。所以后面他们就把它延伸的一个就是它对到的那个伦敦检察厅后门，所以伦敦检察厅就有一个叫苏格兰场 Scotland Yard 的一个昵称。以至于到现在他们搬了一个新的地址，就叫做新苏格兰场这是那时候英国的起始。那这到后来美国则是到了1843年，他们也是在美国最热闹的一座城市，在纽约成立一个叫做 Day and Night Police。他们原本的前身是那种如果各位或许你住的邻里为那种夜巡队、巡守队、守望这样子的，所以是那个住在那个地区的一些青壮的男性，他们会晚上会出来巡夜巡。夜巡之后呢，那白天不是犯罪事件或是一些治安问题，不见得只有晚上才发生，白天也会，所以他们后来就变成 Day and Night Police。但这点很有趣这是1843年在美国，那刚刚讲南京条约的割让是在1842年，所以那时候香港其实比美国多数的地区都还开始早接触所谓的警察制度，进入到城市的发展。所以警察制度、警察小说，它跟城市的连接性就非常的强烈那这个强烈这一点是，往往我们在看推理小说的时候，不见得有那么要跟一个地区、一个城市，以至于到我在后面看到，如果你用这些国家的书写特色来去区分的话，大概先从目前台湾有的出版品来做几个有趣的区分概论这是一个较简单的说法，我们就先从日本开始。我在这边选了日本、英国、美国跟北欧4个国家区域来去谈他们各自出现的，不尽然所有都是如此，但它跑出了一些特色。那每个国家地区我会选4个代表性的作家，比如说日本我就选了大的在昌、高森勋、和山秀夫跟羽田哲也。我这边也稍微提一下他们的成名代表作跟警察小说相关的，像比如大的在昌的话，就是1990年的新宿奖。高森勋是1993年的马克思之山，到了1998，横山秀夫他所写的《影子的季节》，以及羽田哲也这是进入到2006年出的《草莓之夜》。这大概就是在日本近代。我们再可能往前推的话，是在这次的选书当中，周小乱选了一本松本清张所写的《电影原线》，它这是1958年的作品。可是到了比较90年代之后，近代作品的话，会发现日本的警察小说，它开始往职场去写。也就是说，在早期松本清张所写的警察故事，警察为主角的，他毕竟还是在查案，查这个案子跟所谓的松本清张的社会派的社会关怀有关，但警察不过是一个当这案发生的时候去探索的，代替读者或代替作者去描述整个日本世界、日本的民间、日本的以警察的角度来去看，当他有一个合法的、合理的调查身份之后，才看到的事件真相。所以这个事件真相到了大宅在他的新宿奖，跑出了比较是开始去谈到警局里头的阶级问题，以及
整个职场的气氛。所以日本把警察小说到现在的近代的书写当成是一个日本职场的缩影跟转换。这转换呢，你发现到它就会有一个阶级的上对下的关系，而且是相当强烈的，上对下的强烈的要求，以及下对上的难以去突破。但难以去突破，所以你就跑到了像玉田哲也的故事里头，他会以击穿历史前的女性角色，在相对男性的强势的世界当中，你要如何让一个相对弱势的，然后在日本尤其又以女性为突破的，在这一点，日本的读者跟评论家其实他们也讲得非常清楚。就以击穿粒子系列来说的话，它就是一个很虚构的世界，因为基本上日本的女性，日本警界头的女性，绝大多数在类似像交通队，然后也不会是那种刑事办案的。即便刑事办案会有的，这也出现在桐山救夫的警务小说里面。它会出现的原因是因为，如果被害人是女性的时候，或是你要去抓女性的犯罪者的时候，那位女性警察才会出现，而不是担任一个像冲锋陷阵似的，然后能够主导整个案件。但在日本，也就是在小说的娱乐性当中，它才凸显出那个戏剧效果，所以以至于在后来的戏剧演出当中，这些作品相对的，我们看虽然高中勋是一位女性作家，可是她的作品的主角还是一位相当跟整个警务工作对抗的一位男性。所以在整个日本，我想他们在警察小说的发展，我们先以其实它比较近、比较新，所谓的近是时间上的近，但也是地域上的近。对于他们来讲比较熟悉，我们先从日本开始介绍起，然后接下来是美国。太平洋底端的美国呢，介绍这4位作家，同样是在不同的时间区域像麦德艾克班的话，他是在1956年就出道了。那他台湾他的第一部作品，他没有翻译，叫《恨警察的人》。或者是东尼希勒曼，则是在1970年的时候出了印第安的警探系列，叫做祝福之祭。接下来是到了1987年，詹姆斯·艾洛伊所写的《洛城四部曲》当中的第一部《黑色大礼花》，这部改拍成第一部。那《洛城四部曲》或许跟大家更有印象是这4部曲故事的第3集，叫做《铁面特警队》，就是詹姆斯·艾洛伊他的小说场景是放在了西岸，放在LA，所以叫做《洛城四部曲》。那最后一位呢是麦克康阿利，他一样是在西岸洛城的地方。阿总有拍了以那个 Harry Bosch 那个主要的角色的系列故事，那个从拍到去年是有了第2季，在阿总的平台上面播映。那他的知名的出道作是在1992年《黑暗回声》黑色回声。那美国相对的，他们因为是在整个推理小说的历史当中冷硬派的起始点，所以在那时候我看到警察小说的这些警察故事角色里头，就比较比较硬汉式的角色。但也因为美国在警察办案的前后当我们常常会看到那种美剧他会当警察抓了人之后，然后对方犯罪者就是我行使缄默权，或者我要找我律师来，所以很快的他会跟律政在一起。但其实在这4个作家以外，美国有趣的地方也在于他们的警察推理小说当中的警察程序这个分支，开头并不是小说，它开头其实是还是在黑白电视的时代的一部叫做《警网》的美剧，《警网》的前身还是广播剧。所以从那时候，他们把实际美国警察在办案的内容先拍成了影像，但先从声音的那个广播剧拍成了影像，再进入到小说世界里头去铺陈的时候，就发现其实这一些作家他们都有相互的关系，包括像 Michael Connelly 他早年是因为读了 James Ellroy 的作品之后，才从他原本是一个我记得应该是建筑师吧。所以呢，他在大学念建筑，念着去看了 James Ellroy 的小说，然后去看了那个汉密特·钱德勒的冷硬派的小说之后，才转而去，他去当什么？他去当记者，当了记者，他知道他自己的工作是先去探求警察到底怎么工作，才从警察的工作里头，从他记者的生涯当中转换成小说家的身份。这是美国相对跟冷硬派的风格跟律政相关的内容去做结合。英国呢，英国就会比较一脉相承的从柯南道尔写福尔摩斯的故事，从克里斯蒂
小说那种解谜类的故事当中的延伸，尤其是前面两位作家 P.D. James 跟雷吉娜希尔这两位。P.D. James 的第一部作品是写在1962年的《野上他的脸》Cover Her Face， 戴笠巡探长出现。雷吉娜希尔则是在1970年他台湾出了几部，出了4、5本小说。像那个《海捕与沉默》啦，他第一本小说可能是在台湾，相对我介绍这几位作家，他第一本小说还没有中译的叫做《喜欢交际的女人》Club Woman， 雷吉娜希尔。那这两位作家，他们的故事有警察之外，有犯罪描述之外，他其实有很强烈的解谜风格。那种解谜风格可能不像他们的前辈，不像他们的黄金时代的作家，或是那种关起来的一些密室。但毕竟案件的本身不是只是去找到嫌疑犯，问这个问那个就跑出答案来的，它基本上还是有一些更需要大概再稍微动点脑筋，需要从一些线索的铺排当中抽丝剥茧找出真相的。那慢慢的会再往瑞尼克探案作者约翰哈威，这也是在台湾早期1989年的时候，他写的一部叫做《寂寞方巾》的小说。见到台湾我们看到的警察故事开始跑出他们自己除了面对到事件之外，他们自己内心所遭遇到的，然后再一路到了耶兰钦1987年的作品当中，那个雷伯斯探长是一个酗酒又离婚，然后还跟自己的上司有感情上面的纠葛的，慢慢会往个人身上的故事去发展。那这样的一个发展呢，我们再看到地球的比较北端北欧的世界来看，北欧的世界就会再跟两个元素，社会福利跟北欧相对复杂的历史，尤其是跟战争相关的历史，跟整个包括苏联啦、德国啦、欧洲的社会里头，那尤其在社福这一块，其实麦德瓦尔跟派法勒夫妇左右这对夫妇，他们是社会主义的信奉者，将他们对于社会主义的认知转换成让他们底下一位叫做马丁贝克的探长去看看，到底警察如果就像台建兄刚刚讲到的，警察这样的一个社会身份，在这样的一个是国家统治的一项工具当中，他到底还保留多少的个人自我，或是在组织里头被要求成为的角色扮演。所以在1965年，相对是这些作品当中比较早期的1965年，马丁贝克的第一本小说《罗斯安娜》出版。后来是1991年出道的赫尼曼凯尔的小说《无脸杀手》，他的韦兰德探长系列。那这韦兰德探长呢，如果各位有看过那个龙纹身的女孩的话，其实龙纹身的女孩，我们看到里面的角色，里面侦探角色是相对比较阳光的，或者说是相对正向生活的。为什么？因为曾经龙纹身女孩的作者 Steve Ross 讲过，他说为什么小说的角色要像韦兰德探长一样，既酗酒又忧郁。我的角色，我的侦探故事角色里头，应该要是更正面的。他讲的就是克里曼凯尔在书写当中呈现的警察形象。而这警察形象呢，我们在往下带的时候，像安诺的《英卓达上》这位作家，他其实在1997年的作品，那其实台湾他的首部的那个贝兰德探长的系列并没有出版，是到他的第3部作品《血之罪》皇冠出的书嘛，那才有，也包括改拍成了那个电影，应该是《血之罪》的小说改拍的电影，叫做《冰岛杀人事件》，还是某一年的金马影展的参赛片那个观摩片，他也把这样的一个故事带到了将北欧世界、冰冷的世界，因为我很记得在电影当中，他有一段话就讲到说，其实北欧里头不会有那么多杀人案，因为冰天雪地，你有时候连早上门开都打不开，没有办法出门，然后你要残缺，你要怎样的费劳半天？那如果你现在就跑去人家家杀了人之后，然后回不来怎么办？类似这样的对话。所以他这样的一个描述，既有某一种黑色幽默，但也显示出，其实我们如果以刚刚提到这几个国家来讲的话，北欧或者以日本，其实全世界犯罪率相对低的地方，然后全世界那个犯罪率相对高的地方，没有推理小说，比如像哥伦比亚啦，然后中国啦，这地方好像没有推理小说哈。
因为那个可能就真的我们所谓的那种现实比虚构世界还精彩，那小说好像就不太值得出现。但也就相对的，在奈斯伯小说里头，就会再将这个世界，他所处的国家，他最远方，但他也让自己的国家故事，后来就发现这些北欧小说作家其实有时候还有一些共同特色是，他们会去看自己国家以外的世界，有点带点娱乐成分去看，比如说看小说啦、看电影啦，然后去转换、去思考在自己的国家。但有时候也就发现他们在写推理的成分之外，尤其像奈斯伯的，他是其中的一个三部曲系列，他讲的就是在处理挪威的历史上面的事件，都不单单只是犯罪调查、警察的故事而已。所以这些呢，我就再从另外一个角度，如果刚刚讲的是一个4个地区国家来去看的话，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去看，我是怎么解析警察小说的？它也可以从几个观点来看。第一个观点是人物，先撇开警察小说、警察侦讯小说来看，过去的推理小说几乎没有所谓的组织，我就是从个人的角度来去解决事件。但因为警察这个组织的出现，这个制度、这个怪物，这个有上千上万人，如果以刚刚潘建兄所提到的那个香港，如果每10万人就有几百个警察的话，他警察里头就有好多故事可以讲。但也相对的，我要开始往组织的世界去介绍的时候，一般读者不见得知道组织，他相对知道警察的身份，可警察局里面在干嘛？警察局就每个都跑去警察局之外去办案服务，就像我刚刚讲日本的讲到职场里头，你还是里面会有勾心斗角事情，还是会有一些你跟谁比较熟，你跟谁上司是什么样的上司，然后下属怎样去对抗他。然后如果看像日本推理小说的话，它有所谓的搜查一科啦，还有公安部门啊，似乎里头有更多暗潮汹涌的。所以在人物的部分，再把情节加进来之后，就跑出一个众筹。这情节呢，相对的也是过去的推理小说里头会以事件为主，一具尸体出现，一个人失踪了，事件发生之后，由个人一个私家侦探，或是被害人的家属，或是一个被卷入事件的人当中要去解决事件。可是到了警察故事里头，你会发现，有可能这个事件它另外一个方向是个人的生活，但这个人生活是当很多个人是组织了所有的生活的结合在一起的时候，这个在发展的前期，尤其是像我刚刚前头提到的爱德曼·班这87分局系列，它往往就会用这样的一个布局，这样的一个我为什么要知道其中的警察的太太是个盲人？我为什么要知道其中的警察他名字叫梅尔？因为父亲会觉得我把我儿子的名字取得跟姓一样都很厉害，这种事情好像是一个很非常不搭嘎的事情，但会因此而去建立出有这样的父亲帮儿子取名的时候，这个儿子是怎么样？他的人格，然后他在警察同仁当中、同僚当中彼此之间是怎么互动的？那就发现这里头还有一个年轻的小伙子，他本来是一个那种制服的外头巡逻警察，然后因为有了战功，进到了这个警局之后，然后他成了警探。他成了警探之后，最想做的就是去办什么大案子，就去谈恋爱。因为我现在是个警探，我那种是一个穿着光鲜亮丽的，然后一个便衣警察，就那些故事去真的营造出警察世界，或许有非常无聊的，但也有或许有非常刺激的。因为像刚刚讲说那个跑去跟人家谈恋爱的小伙子，他慢慢就是当恋爱谈到一半的时候，然后上司跟你讲，就一通电话打来说你要出警了。你的 partner 现在在哪里等你？命案现场在哪里？他描述就是警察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工作？有时候是不得已的，有时候是一个你必须开始要去跟你的组织去对抗的，或是你当跟组织发生冲突的时候，你又想把事件办好，又想把家庭顾好，那慢慢你就发现好像很少有这种警察，所以你就必须走上酗酒的角色。那就这样的一个情节发展当中，就在跑出了另外一个主题，在这里头的都到了70年代、80年代到90年代，故事的社会性出现，所以原本的 X 轴跟 Y 轴先跑出了一个 Z 轴的一个立体性，它在不同的面向，或是甚至有些作者他很聪明的让一个角色慢慢的变化，慢慢的因为事件，因为他有一个新的生活，因为他组织上面的变动，以及
在那个当下，这一点就相对我觉得台湾比较少去探讨到的，在那部小说书写的时候，那个国家、那个国度、那个作者遇到了什么，想要借由小说的书写、警察程序小说的书写来去描述的，往往就是那个社会性，往往就是那个社会性。所以回头来看1367浩基所讲的香港警察的故事，就刚刚谭健兄去谈到历史背景，香港警队历史背景的时候，你才发现它其实有诸多你过去在阅读的时候，之前在阅读的时候没经历过的、没想过的、不知道的，那是作家他想要借由，即便是一个虚构的故事里头穿插的一些真实。跑出要去描述、要去探讨、要去争辩的社会的状况。好了，有这样的一个3度空间之后呢，我试图把那个第4度的空间拿出来。我会提到，这是一个比较近的说法，但是近20年的警察程序小说书写，我称之为演化。我还找不到一个很好去描述它的名词。抱歉，我用PowerPoint没有办法做出立体的球状，但大家把它想成是一个球，但球的核心不见得是在这个原点的位置，它可能有些偏移。但我讲这个球是球的内外。如果球的内部是警察看到的世界，有时候作者会刻意从外部来去看警察的世界，或把所有的读者通通抓进到警察的内部世界，封闭在这个世界当中去看。封闭世界里头，我常会去描述，就像黄山救国的作品。黄山救国的作品是发生在警察局内部的故事，它是属于行政警察的那一块。比如说，原本放在警局保险柜警员们的出勤记录，他们相关的资料少了一个，谁干？如果我们把它当推理小说的时候，似乎是我要找小偷，我要找凶手，我要找谁偷了那一本手册。但内部可能是政风人员，可能是里头某一个，他在内部你不觉得曾经在推理小说有这样的一号人物需要出现的原因在于，你才慢慢去理解到警察内部的思考。它相较于推理小说以为的那种解决方式，他想到的是有人偷了，有人偷是要限我这个保管率，使得我未来无法生钱，所以我要找寻的方式，我要找到的不是找到那一本手册，因为过去如果推理小说东西不见，你把失窃的东西找回来了，他要找的是谁干这件事情。他看起来像是一个找凶手，可是他要找凶手的时候，并不是把凶手抓出来，向上面交差就了事。他要知道为什么有人这样偷我，为什么有人要，他是不是背后我挡了谁的路？那有时候那些警察呢，他可能像在修复的6次当中，原本是刑事部的警察，被调派到广报，所谓的广报就是公关那种要对外发言的角色的时候，他变成两面不是人。原来警察觉得你是一个背叛刑警的，跑去当公关的，因为公关就是政治的操作的结果。那政治操作的结果，你就不会站在跟我同一边。那你是不是还有所谓的警察魂？但警察魂是刑警魂，或是你是不是同一类人的这样的一个在圈内部的？但他一样会画到组织，画到个人，画到生活事件，以及他似乎也在暗示着整个日本的社会，日本现代当下的这种，如果我们看用比较老的说法，就像类似像进入到中年危机的这个时代的时候，他们遭遇到这类事情的时候，该如何去解决跟应对？所以这种演化是慢慢看到。现在警察小说、警察程序小说也不会再只是警察去办罪案、警察去抓罪犯而已，然后再到一个没有办法用这样一个坐标回来谈其他的面向，就是开始跑出了。如果小说家他用文字去写出那个写实面的时候，到了影像就会发生了非常剧烈的偏斜。剧烈偏斜，我常会拿一个例子，它可能不是传统的警察，而是像我刚刚讲的423犯罪现象。
真的，你看美国的这种 CSI， 对，像鉴识小组，然后甚至期间一个姿势跑去安慰被害人。那为了要有一些影像的戏剧化的效果，那些效果更不会是现在把一样东西丢在那个显微镜下面，然后刷3秒钟之后东西出来。然后尤其我以前做过那个实验，那个3天跑不出东西来，3秒钟就跑出来，因为没办法，一集只有48分钟，要把它演完嘛。所以影像上面很多偏斜到当很多律师、很多法官很烦恼的是，当那群陪审团问说，为什么你们这次没有 CSI 的报告给我看？啊，或者是几乎每个美国的犯罪者都知道，如果你在犯罪现场，无论是你自己的血或是被害人的血，那你只要拿一罐漂白水就可以把那 DNA 通破坏掉。所以这件事情，当你有影像跟文字的写实去处理它，那个偏斜导致成现在我们对于真实事件的偏斜。所以我刚刚说这个没办法放到小说里面去，放在前面的坐标图里面去描述的，也就在于它的写实性已经不在于我把真实世界写到故事里，它反而反映到了真实世界当中如何去看待。而这些如何去看待呢？相对的是，今天我觉得很开心的是听到谭健兄，然后谈到香港警队的真实面，因为台湾有关于这些真实的 true crime 的东西太少了。那很多都是在名嘴政论节目，或是某一些什么新闻演啊之类的这些的节目当中的截取片段，它从来不完整。而且这个不完整是在国外现在反而可能是在一些数位电视频道里面看到很多那种真实悬案的、真实刑案的刑期节目里头，国外的节目它告诉你从头到尾是怎么处理。他处理的也不是说我有多么的厉害、多么的伟大、多么的把一件事情给解决掉，而不是就跟刚刚前头提到的警讯是有相关的。是我不是透过新闻报道，不是透过警察推理小说来去让读者、让百姓知道警察在做什么，而就算知道又怎么样？就算知道了，他其实最后背后的要，即便我们认为警察是当权者的统治工具之一，可是它也是让我们生活过得更安全、更美好的一种方法。所以这个方法现在在小说的描述当中，如果以推理小说来看，它相对是距离我们更接近。但在更接近当中，我们可能很可惜的过去都不是用这种角度来去阅读它。但今天有这个机会，读了1367，读了这样一本可以行走到世界上的，离开华文世界行走到世界上的，也从香港警察的刚刚讲到，虽然我觉得有更多精彩的事情，因为在之前还跟谭健兄先聊过一些资讯，那也就可以跟各位分享一下，如果你可以在图书馆找到的话，这是我在台湾图书馆找到的香港警察描述香港警察一本书，可以欢迎大家去看看，然后也多看看小说，然后多看更多的，包括这次宿舍的活动介绍的警察小说。好，今天介绍这边，把时间交给主持人。